这只懂得感恩的流浪猫送来一只幼小的流浪猫。小流浪猫不愿意被人收养，到处乱窜，突然钻进大猫的怀里，把大猫吓死了。小猫只好无趣地走开了。大猫刚缓过来，小猫也吓得跑到旁边愣住了，喵喵地叫起来。大猫虚惊一场，又走到女子面前，叫女子快点把小猫带回家。这只小黑猫太难搞，竟然拒绝被人类收养。这时可以看出来流浪猫很失落的样子。